是泡泡的咖啡。我们那时候我们干大事演唱会要在这里办第一场，不是在小巨蛋，所以那时候小巨蛋不给我们场地，因为他有点看我们没有。Fuck with my 老乡也来 ，Fuck with my squad， 我不会变得简单，只会越变越大。带着我的兄弟出门，他们看到会怕。喝醉酒后讲话，大声在上来怕。让我杀过那些 enemy， 别劝我进，最后只有一个赢家留下。老乡 ，Can you feel me？ 凶了乐威的飞车，漏流汗，我失去战斗心啊，你别走进车站来。在那空虚的 breathe 啊啦，在那空虚的 breathe 啊啦，在那空虚的 breathe 啊啦，他们叫我空虚的 breathe 啊啦。前面几场演唱会都有来的，给我点尖叫声好吧？很棒，很棒，这就是我说的，这是很棒的经济，一直内循环，重复的赚大家钱。他说为什么那时候我们那个干大事演唱会要在这里办第一场，不是在小巨蛋？所以那时候小巨蛋不给我们场地，因为他有点看我们没有。他说你滚到台中去办，他没有这样讲，他没有这样讲。对，但是我自卑心使然，我觉得他可能是这样想。所以 anyway 我们就在那边干了。接下来故事你们都知道，我们就在台北小巨蛋连续干了3天的演唱会。笑脸大，笑脸大，真的太好，不敢再笑人怕。笑脸大，笑脸大，晚上出门的几个笑脸大，笑脸大，笑脸大。吃的太好，不敢再笑人胖。笑人胖，笑人胖，我在出门的几个笑人胖。接下来这3分钟是献给你们，把屁股全部放出来，翘过来 ，Let's get it！ 一起唱，一起唱，一起 pop for the party。Yes, sir.